加块肉多，哇呀，哇呀，这个肉真多哈。老婆，啊，今天想吃点啥呀？我爸说是看你吃那个牛大骨的视频，他说等咱们回来，让咱们带他一起去吃。自己馋了是吧？是吗？那走啊。老婆，嗯，跟我老丈人喝酒，你不得带瓶好酒给他呀？对哈，真的是，好酒得配好肉嘛哈。走呀，吃牛大骨去，就按今天你点菜啊。好的。嗯，给我拿一份那个春花清汤牛大骨，嗯啊，然后笋，要大份的哈，我们几个很能吃啊，大盆，小盆不够，大盆，然后还有那个脆笋、金针菇，嗯，然后白豆腐。西安蘑和宽粉里面加了菜，然后再加一份娃娃菜。嗯嗯，给咱爸再来点肉呗。哇，这个牛大骨，呵呵呵，看着有食欲吧？你看这骨头有多大？爸，这牛骨头不错吧？嗯，姑娘今天再陪你喝点啊。这酒线真漂亮。哎呦，这酒线酒花都漂亮啊。上喝了就不错，第二天也不上头。你说这酒是谁酿的呢？是曾传正，他可是茅台前厂长李新发的弟子，酿的这酒是真不错，我都喝了很多次啊。来吧，喝一个。确实不错，喝起来酱香味很足，不愧是纯粮酒，喝下去浑身真舒服呀。来，吃起来好酒配好肉嘛。哎呀，美的很哈。哇，这个是真大了，我去。阿姨来，嗯，啊，上手。挑块瘦的，挑块好吃的，肉多的。我，骨头大，其实没啥肉的，都是筋。对，这个筋好吃。啊，哎呦！哎我天哪！小心烫啊！小味儿咋样？哎呀，味道好极了，味道好极了。嗯别看它这么大，真的上面全是筋。呀，你这骨头啃得可干净了哈。爸，别光顾着吃肉，来喝杯酒。嗯。啊，就是可惜的这好酒了，名气不大。真是可惜了这酒了。爸，你喜欢喝这好酒哈，下次姑娘多给你买点。好嘞。嗯，吃肉。来，叔。喝酒得吃肉啊。不是吧，来爸干杯，干杯，我也干杯。嗯嗯，哎呀，太香了，父女俩大快朵颐啊。嗯嗯嗯，太香了。嗯，好吃吧？好吃好吃好吃，一会儿骨头不够咱们再加啊。好，嗯，喝一个，好酒得配好肉啊！对，我刚才打了个嗝啊，它都有一股果香味，这个酒是真的好酒呀。嗯，可惜真是好酒。来，再吃。嗯嗯，脆骨，好吃是吧？好吃。我给你抹点韭菜花更香。这酒太好喝了，记得下次给我买两瓶。没问题，给你买一箱。嗯嗯，汤有点满了吧？这是，能不能放进来了？没事，放得进来。妈，你加呀，我使筷子不是很的劲儿。下手，把两勺半下去。对，没有两勺半了。哎呀，还没两勺半，这都是肉一定要吃好啊。这次的瘦哎，啊，这个不错哎，都是瘦肉。嗯，那个不错，火锅都是。好，谢谢。哎呦，加块肉多，哇呀，这个肉真多哈！来一口，可惜我不会喝酒哈。哎，爸爸，再喝个。哎呀，这酱香酒真好，真不赖，真好。一口酒，一口肉，是吧？嗯，更香。哎呀，生活美滋滋。嗯，太香了。嗯。我感觉这个牛窝骨啊，要比羊骨要香，真的。瘦肉多嘛，好吃嘛。嗯。拌小花。
哇，你这块肉老好吃了。嗯，肉，我替你尝一尝吧，替你尝一尝。我去，哎，蘸满韭菜花，这个太香了吧！我去，嗯，哇，嗯，太香了，你不来头。哎，我给你夹一块。哎，你们吃吧。哎，这个瘦是不是？切小块。看到没？纯瘦肉，来吧，吃吧啊。嗯。得吃肉，我跟你说，嗯，吃肉日子才能过得好。